那不是送人，那是遗弃。死者张红，女，30岁，因为超生被亲生父母遗弃。一年前得知自己的养女身份，在养父母的支持下寻亲，找到亲生父母3天后突发心脏病猝死。她跟我大姐是孪生姐妹，但是大姐身体没问题，把她送人了。灵堂之上，遗弃她的亲生父母哭得肝肠寸断，哺育她的养父母却沉默的如同两具被掏空的雕塑。有些人啊，就喜欢用眼泪和她撒谎来证明自己没错。盖棺不回头，请家属配合。你们最爱的小儿子去世了，自己还活着，什么感觉？要是你们也死了，我会像你们当年抛弃我妹妹那样，把她的骨灰连同你们的一起撒。我们对不起你们，最想听到这声道歉的人不是我，我也没有资格替他原谅你们。Yeah.